美东时间2026年6月12日，太空探索巨头 SpaceX 正式登陆纳斯达克，股票代码 SPCX， 创下人类资本市场有史以来规模最大 IPO 纪录，单次募资规模高达750亿美元，上市首日股价大涨 19.22%， 总市值一举突破 2.1万亿美元，超越 Meta、特斯拉等老牌科技巨头，一跃跻身美股市值第一梯队。马斯克个人身家同步突破1万亿美元，成为全球首位万亿级别富豪。资本市场狂欢浪潮席卷全球，无数散户被火星殖民、太空算力、星链全球组网的宏大叙事打动，疯狂排队认购新股。本次 IPO 整体超额认购倍数突破4倍，全球申购资金规模超过2500亿美元，仅普通散户的申购总额就突破1000亿美元，就连贝莱德这类顶级资管机构也抛出50亿美元大额订单争抢筹码。但喧嚣狂欢的背面，裂痕早已清晰浮现。多年来，马斯克反复表态 ，SpaceX 不会轻易上市，至少要等到实现常态化火星载人飞行之后，才会考虑公开募资。此前仅规划将星链业务单独拆分 IPO， 短短1年时间，态度180度大转弯，上市流程急速压缩。抛弃传统科技巨头 IPO 数年筹备周期，短短12个月走完申报、定价、承销、挂牌全部流程。反常操作背后绝非单纯融资扩张那么简单，更深层的现实是，这场万众瞩目的世纪 IPO 早已被华尔街设计成一套完整收割闭环，机构提前锁仓低位筹码，创始人及早期股东预留巨额减持通道，股指新规强制养老金被动买入拖高股价，普通散户被太空梦想洗脑高位接盘。等到解禁窗口期来临，内部资金分批套现离场，留下散户和各国养老基金独自承担万亿估值泡沫破裂后的崩盘恶果。无数普通人赖以养老的退休金、401k 账户资金，在自己毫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沦为硅谷大佬套现离场的无息提款机。这套精密布局，绝大多数散户直至亏损被套都无法看透全貌。第一章，从坚决不上市到光速挂牌 ，SpaceX 基于 IPO 的4层核心真相：1.1海量烧钱项目无底洞，债务到期倒逼紧急募资。航天产业本身就是资本吞噬机器，火箭研发、星舰迭代、卫星批量发射、太空轨道布局，每一步都需要持续海量现金投入。星链虽然已经成长为稳定现金流业务，2025年实现营收113.87亿美元，经营利润44.23亿美元，但这部分现金流只能勉强覆盖常规火箭发射、运营开支，根本无力支撑马斯克新一轮战略布局。招股书财务数据清晰显示 ，SpaceX 旗下新增太空 AI 算力板块持续巨额亏损。2025年该板块营收仅32亿美元，经营亏损却高达63.6亿美元。2026年一季度继续亏损24.7亿美元。太空轨道数据中心建设、在轨算力集群部署，至少需要4到5年持续投入万亿级别资金，自有现金流完全无法支撑扩张计划。更加迫在眉睫的硬性压力来自到期债务 ，SpaceX 背负200亿美元过桥贷款，约定在 IPO 完成后15个月内必须全额偿还，资金来源明确限定为本次 IPO 募集资金。也就是说，散户真金白银投入的认购资金，近30%会直接用来填补前期并购 XAI 带来的债务窟窿，而非投入航天技术研发。除此之外，马斯克旗下 X 平台原推特、XAI 人工智能公司合计背负175亿美元长期债务，常年亏损无自我造血能力，单独上市估值会被极度压低。马斯克设计嵌套并购方案，将亏损 AI、社交资产捆绑 SpaceX 盈利的星链，垄断航天业务打包上市，用优质业务财报掩盖亏损板块漏洞，一次性完成债务纾困与资产证券化双重目标。1.2 卡位市场与政策窗口期，抢占 AI 资本热潮红利。本轮美股科技行情的核心主线是人工智能赛道 ，OpenAI、Anthropic 等 AI 头部企业排队筹备上市，资本市场海量资金正在等待 AI 标的入场。马斯克果断提速 SpaceX 上市，重新为企业叙事升级，不再单纯定义自身为火箭发射服务商，而是包装成太空 AI 算力基础设施运营商，对外宣称自身切入的 AI 市场空间高达26.5万亿美元，抢先一步收割全球 AI 投机资金，赶在竞品上市前锁定估值溢价。同时，美国中期选举临近，现任执政团队对马斯克商业布局整体持友好态度，航天发射牌照、轨道资源审批、海外卫星落地政策门槛相对宽松，一旦选举换届，政策风向随时可能逆转。航天业务牌照、跨境星链运营权限都存在不确定性，马斯克必须抓住短期政策红利窗口完成上市，把非标准化的航天资产转化为可自由交易的流通股票，锁定政策红利带来的估值溢价。1.3 级低流通股设计，人为制造筹码稀缺性，操纵股价单边上涨。常规大型企业 IPO 对外流通发售股份占总股本比例普遍在 10% 以上，方便市场充分博弈定价。但 SpaceX 本次 IPO 仅对外发售约 4.1% 总股本，流通筹码极度稀缺。少量流通股面对数千亿申购资金，供需严重失衡，上市首日股价自然被资金强行拉高，凭空制造出万亿市值假象。这种低流通股设计是华尔街经典控盘套路，场外海量资金排队入场，但可交易筹码极少，只要少量资金就能持续推高股价，账面市值不断膨胀。
早期 VC 创始团队持有的海量限售股份虽然暂时无法卖出，但账面资产会随着股价上涨同步暴涨，纸面财富成倍扩张，后续分批解禁就能高位分批减持变现。1.4 创始人股权锁定绝对控制权，上市后不受二级市场约束。马斯克始终极度忌惮上市后二级市场，短期业绩考核束缚长期航天项目研发。传统上市公司每季度财报披露，股价波动压力会逼迫管理层放弃火星殖民这类超长周期、无短期回报的硬核研发项目。但本次上市，马斯克设计双重股权架构 ，B 类股票1股对应10票投票权，即便 IPO 稀释股权之后，他依旧牢牢掌控 85.1% 投票权，董事会无独立董事，未设立独立薪酬提名委员会，外部公众股东哪怕持有流通股，也无法干涉公司任何重大经营决策，关联资产并购、高管薪酬发放等核心事项36氪。简单来说，散户花钱入股成为股东，却没有任何股东权利，只能被动承受股价涨跌风险。马斯克依旧可以不受约束自由调配 IPO 募集的数百亿资金，资金使用方向、投向项目、利润分配规则全部由他一人决定，外部投资者没有任何制衡手段。哈佛法学院公司法教授专门警示，这套治理架构下，马斯克可以随时做出利己决策，外部中小投资者完全无力反抗。第二章，华尔街完整收割链条拆解，养老金沦为被动接盘工具。很多散户天真认为自己主动申购新股，盈亏自主决策，不存在被动收割。但事实上，一套分层收割体系早已搭建完成，分为4层参与者，层层套利，最终风险全部由散户和全球养老基金承接。第一层，早期投资机构、创始员工、低位筹码坐等解禁套现。SpaceX 成立24年间，早期风投、创始核心员工以及低价格拿到原始股权，多年持续锁仓无法变现。本次公开上市后，设置分批解禁时间表，8月份第一批内部限售股份即可解锁流通。上市初期借助 AI 加太空双重题材炒作，股价维持高位，早期股东可以分批次逐步抛售原始筹码，几十倍甚至上百倍兑现投资收益。本次上市直接诞生4400名100万美元富豪，超400人资产突破1亿美元。这批内部受益者全部不需要承担长期股价波动风险，高位套现离场之后，剩余流通股的涨跌和他们再无关联。第二层，投行承销团队稳赚承销佣金，无股价下跌风险。本次750亿美元募资规模，投行按照固定比例抽取承销服务费，无论后续股价上涨还是暴跌，高盛等承销机构的佣金收益已经落袋为安。除此之外，本次 IPO 达成特殊协议，绿协期权、行权无需额外支付银行费用，投行进一步降低操作成本，全程只赚不亏。投行负责包装企业故事，定价造势，对接全球机构资金，刻意放大太空、AI 题材热度，刻意隐瞒债务压力、治理缺陷等负面信息，诱导散户和养老金积极入场接盘。第三层，指数新规改动，养老金被动强制买入，无法自主规避风险。本次收割最关键一环是纳斯达克同步修改大型 IPO 纳入指数规则，以往新股上市至少等待3个月审核才能纳入纳斯达克100、标普大盘等主流指数，新规调整为大型 IPO 仅需5个交易日即可快速纳入指数成分股。全球海量被动指数基金、美国 401k 退休账户、各州公务员养老基金、教师养老组合，投资规则严格跟踪指数持仓构成，一旦个股被纳入指数，基金必须按照权重被动买入对应股票，不存在自主选择买或不买的空间。多家机构测算，仅指数被动调仓带来的强制买入资金规模就超过350亿美元，这笔资金全部来自普通美国人按月缴存的养老金，持有人甚至根本不知道自己的退休账户自动加仓了 SpaceX 股票。美国教师联合会、加州公务员退休基金、纽约州公共养老基金先后联名致信监管机构，强烈反对快速纳入指数规则，直言普通护士、教师、基层公务员的退休金被迫投入一家估值泡沫极高、治理结构畸形的企业，相当于强制用民众养老钱参与高风险投机。但规则改动已成既定事实，反对意见无法扭转被动买入的结局。财新网，多家欧洲老牌养老基金直接公开表态，永久拉黑 SpaceX。丹麦250亿美元规模学术人员，养老基金明确拒绝参与认购，核心理由就是极端集中的控制权，严重高估的估值水平，不愿用参保人的退休资金承担无底线风险。但美国本土指数型养老基金受制于合同规则，根本没有拒绝权限。第四层，普通散户高位跟风接盘，全链条最终风险承接者。常规顶级科技 IPO， 优质新股筹码会被头部对冲基金、主权基金、大型资管全额瓜分，散户能分到的认购份额不足 10%。但本次 SpaceX 刻意拿出 25%到 30% 发行份额定向开放给散户，反常的慷慨背后就是刻意引诱散户入场接盘。散户被火星移民、太空互联网、太空 AI 算力的宏大愿景打动，忽略最基础财务指标。2025年公司全年总营收仅 186.7 亿美元，上市后市值突破 2.1 万亿美元，市销率高达93倍，对比英伟达、苹果等成熟科技巨头10几倍市销率，估值泡沫已经膨胀到极致。公司全年依旧保持净亏损 49.37 亿美元，没有稳定持续分红能力。
散户买入股票无法依靠分红回本，只能寄希望后续有更多高位接盘者接手筹码，本质就是零和博弈的击鼓传花。第3章，万亿估值泡沫5大致命隐患，崩盘风险早已埋下伏笔。隐患1，故事叙事严重，透支远期成长空间，落地周期遥遥无期。招股书反复渲染太空、AI 算力、火星基地、月球资源开发等远期业务，但所有高增长业务全部处于投入期，没有规模化落地盈利时间表。兴建全回收火箭、近地轨道海量数据中心建设、载人火星登陆，任意一个项目研发迭代周期都在10年以上，期间需要持续不间断烧钱。资本市场可以短期透支未来几十年成长预期，给出万亿估值，但现实中一旦技术迭代不及预期，但发射连续失败，轨道资源被地缘政策限制，梦幻叙事会瞬间崩塌，估值会出现断崖式回调。商业航天本身容错率极低，一次重大火箭发射爆炸事故就会直接冲击公司订单、牌照、市场信心，股价随时触发连续暴跌。隐患2，单一关键人绑定风险极高，马斯克个人决策绑定企业命运。SpaceX 并非标准化现代集团企业，完全依托马斯克个人战略、个人品牌、个人人脉资源运转。他同时执掌特斯拉、X 社交平台、XAI、SpaceX 4家万亿级别体量企业，精力极度分散，任意一家企业遭遇监管调查、舆论危机、经营困境都会连锁传导至 SpaceX 股价。双重股权架构下没有任何制衡机制，一旦马斯克个人出现健康问题、舆论丑闻、战略转向调整，没有第二套成熟管理层团队承接运营，企业长期经营稳定性会彻底动摇。重仓的养老基金和散户没有任何对冲风险的手段。隐患3，流通股过少带来流动性陷阱，下跌阶段无人承接筹码。上市初期低流通股可以人为推高股价，但泡沫破裂阶段会形成致命流动性枯竭。当内部限售股份分批解禁，海量筹码集中涌入流通市场，原本稀缺的筹码供给瞬间暴增，而散户接盘资金早已消耗殆尽，没有新增资金托底。股价上涨时少量资金就能拉升行情，下跌时少量抛压就会触发连续无量阴跌。散户想要割肉离场都找不到交易对手，深度套牢之后只能被动长期持有，承受持续亏损。隐患4，地缘政策壁垒限制全球扩张，星链增长天花板肉眼可见。星链卫星互联网业务是当前唯一稳定现金流，但全球多国陆续出台卫星准入、频谱管制、国家安全审查政策，限制星链本地落地运营。欧洲、东南亚多国收紧境外卫星互联网牌照审批，轨道频谱资源总量有限，近地轨道可容纳卫星数量存在硬性物理上限，星链用户数量、营收规模不可能无限扩张，增长瓶颈已经逐步显现，无法持续支撑万亿级别市值。同时受 ITR 国际武器贸易条例约束 ，SpaceX 航天技术、卫星设备带有军工属性，无法进入全球主流增量市场，营收增长天然存在地缘天花板。资本市场给出的全球化成长预期根本无法兑现。隐患5，美股整体流动性拐点临近，高估值科技股集体承压。本轮美股科技长牛依靠美联储宽松流动性支撑，海量低成本资金涌入科技赛道，推高估值。一旦货币政策转向收紧，市场无风险利率上行，高市盈率持续亏损的科技成长股会率先遭遇估值杀跌。SpaceX 万亿市值建立在宽松流动性加题材炒作双重基础之上，没有扎实盈利基本面支撑。一旦美股整体风格切换，资金从题材概念股撤离，股价回调空间会远超大盘平均跌幅，史诗级崩盘并非小概率事件。第4章，散户与养老金深陷陷阱，为何很难跳出收割闭环。4.1 信息严重不对称，散户无法穿透包装，看清真实财报。投行机构拥有完整招股书拆解团队，能精准识别债务规模、治理漏洞、解禁时间表、营收结构中的隐患。普通散户大多只看自媒体渲染的太空梦想、万亿市值、首富造富故事，不会逐条研读数百页英文招股书，看不懂合并报表中亏损资产的嵌套方式，分不清哪些业务真实盈利，哪些业务持续烧钱，天然处于信息劣势。4.2 被动资金机制无解，养老金无法自主规避个股风险。对于指数型养老基金而言，合同条款硬性约束必须完整复刻指数持仓，指数纳入 SPCX 之后，无论估值高低、风险大小，都必须按期买入。数百万普通缴存养老金的普通人，根本没有权限调整自己退休账户的持仓标的，被动成为高位接盘方，全程不知情，无选择权，无法止损。4.3 题材情绪裹挟，理性判断投机心理主导入场决策，航天载人登陆火星，太空互联网重构全球通信，轨道 AI 算力颠覆云计算格局。这类科幻级题材自带极强情绪感染力，大量散户不再理性测算市盈率、市销率、负债率等核心估值指标，单纯抱着长期拿住一定报复的投机心态入场，忽视资本市场永恒的规律，超高估值必然回归均值，泡沫终究会破裂。历史上无数传奇科技 IPO 最终都逃不开估值回归的宿命。曾经被捧上神坛的互联网泡沫、共享经济泡沫，潮水退去之后，绝大多数跟风散户深度被套。本次 SpaceX 世纪 IPO 只是历史的新一轮重复，只是本次绑定了全球海量养老资金，波及范围更广，影响体量更大。
第5章理性客观总结，普通投资者可行应对策略。本文反复梳理风险，并非全盘否定商业航天赛道长期价值。猎鹰9号火箭回收技术确实重构全球发射成本 ，SpaceX 牢牢占据全球82%商业发射市场份额。硬科技壁垒真实存在，具备长期产业价值，但产业价值不等于二级市场投资价值。硬核技术可以长期稳步发展，但万亿级股价泡沫必然会价值回归，二者不能混为一谈。针对不同类型投资者，给出清晰实操思路。普通散户切勿盲目跟风打新，高位追涨 SPCX 个股，不要被太空叙事绑架投资决策。美股个股波动无涨跌幅限制，一旦崩盘，单日跌幅可达30%以上，风险承受能力不足的普通个人投资者完全不适合参与。配置海外指数基金的投资者，认清指数被动持仓规则，指数基金必然被动配置该股，不必刻意加仓重仓相关纳斯达克指数产品，适度控制海外权益资产仓位比例，分散单一市场黑天鹅风险。长期产业观察者可以持续跟踪 SpaceX 技术迭代、星舰发射成功率、星链全球营收落地真实数据，等待估值充分回调，泡沫出清之后，在理性评估中长期配置价值，切勿在 IPO 炒作高峰期入场博弈。华尔街的资本游戏永远不会停止迭代，从包装故事、设计股权架构、改动指数规则、诱导散户入场到内部资金分批减持，整套流程严丝合缝。SpaceX 急速上市不是奔赴星辰大海的起点，而是一轮全新资本博弈的开端。你的养老金，多年积攒的投资本金，从来都不是硅谷巨头实现太空梦想的免费燃料。资本市场里所有脱离基本面的溢价炒作，最终都会由跟风入场的参与者全额买单。星辰大海值得人类仰望，但资本市场的梦幻泡沫一定要保持足够清醒的距离。